戒杀放生，得免劫难。传说中，在云雾缥缈、人烟罕至的深山里，住着一位对天文地理、古往今来无不知晓的仙人。许多人常常不惜跋涉千里，远道而来，为的就是求仙人指点迷津。果然是一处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，人间仙境。到底仙人住在哪里呢？已经找了1个多月了。嘿咻嘿呦嘿呦嘿咻嘿呦嘿呦嘿咻嘿呦嘿呦。唉，我想我是无缘见到仙人一面了。这是？莫非这前方就是仙人居住的所在？耶！皇天不负苦心人，终于让我找到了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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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哎呦，好痛啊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什么？那样呢？喂，老兄，你在爽什么？请拿号码牌，我已经排了2个多月啦。下一位，请问这位大者，您有什么样的问题？尽管说。我这颗水晶球啊，它可是有问必答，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举凡世间大小事，疑难杂症都难不倒它。大师，我是媒体记者，最近因为竞争太激烈，抢新闻抢不过狗仔队，报道内容又没有人家新鲜火辣，我也不想跟他们一样哗众取宠、低俗耳烂，但这样下去，我恐怕很快就要被开除了。所以想问问，未来这个世界有什么大事会发生，让我有独家新闻可以报道？难得这么一位有良知、有理想的年轻人，我一定要帮帮他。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八方鬼神一次到齐，听我命令，上穷碧落，下至黄泉，天地实力，乾坤借法去。这颗魂球搞什么？紧要关头又秀走了，叫我这张老脸往哪摆啊？得想想办法。这个问题牵连甚广，老朽必须好好思考一下，请您先歇会儿，我进去片刻，马上回来。师父，弟子向您请安来了。请问师父，未来的世界将会发生什么大事啊？这个臭小子平时都不来找我，一来就问我这个伤脑筋的问题。这个问题很严重，容为师的慎重的考虑考虑，再回答你。不行，被问倒了，快混不下去了。看样子只有祭出我的独门法宝魔镜。魔镜，魔镜，请现身吧。主人，你在找我吗？魔镜，请问这个世界以后会发生什么大事？主人，这个问题有点复杂。这个问题容我……少来这套，大家都用过了。老实的看着我，回答问题。好吧，既然这样，就听我娓娓道来。未来会有南亚的大海啸，死伤无法估计。各地接连不断的大地震，无数人流离失所。
非洲的大饥荒、粮食短缺，成为人类的噩梦。最后，连年大小的动乱与战争，终于引发世界大战。那有什么方法可以逢凶化吉的呢？请主人稍待片刻，我马上替你解答。多谢魔镜的指点，天下昌盛就靠你了。徒儿，你想要的答案都在这卷轴里。多谢师父相助，徒儿就此告辞了。将来会有南亚大海啸、非洲大饥荒、各地的大地震，还有世界大战，这可都是第一手的新闻哦。这不报也罢。大师回来了！大师回来了！你们想知道的一切答案，都在这卷轴里。哦。这么简单啊！哎呦！呵呵呵呵。不要让罪恶的食物玷污你们的身体。只有畜生才用肉来满足自己的胃口，甚至不是所有的畜生都这样啊。牛、马、羊等，它们都吃草为生。